近期新冠状肺炎疫情持续延烧，中央也宣布第三级警戒，因此所有的社区关怀据点的活动全面暂停。对此，彰化社区为了持续关怀独居及身体不适的长者，社区的送餐依然持续，并落实严格各项防疫工作。57号哈，那个管路就通知阮据点家哈，啊停班停课哈，啊阮就按照上面指示哈，我们17号就停课哈，啊因为阮有甲长者家参详讲。停课了后，先你们中餐要怎么处理？那我们就听听长者的意见哈。啊，问下长者讲，那是不是社区哈？啊，中餐部分是不是在供应哈？啊，好，因免安尼个外口安尼有著中到时啊，爱去做哈。所以我们决定哈，就供中餐。然后我们有派4位志工哈，啊来摆班哈，啊轮流来上餐哈，这类长者哈。彰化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洪昌渠表示，虽然社区关怀据点全面暂停，但是为了让独居的长辈或者身体较不适的长辈能够方便用餐，社区的送餐依然持续，并且志工们在送餐前都会确实来消毒。我嘛是安尼吼，三顿嘛是就是讲中餐嘛是拢爱款菜啦吼，款家主菜家吼，嘛相当的忙碌吼。我是希望吼长辈家吼。为了中餐啊，安尼可以安安心心在家里哈，等我们送餐到他家里去啊，好应该哈，卖讲安尼为了中道啊，好好做哈。啊，我即摆吼，就送餐前吼，阮迄餐具吼，阮有迄个防蚊剂吼，拢甲消毒过啊，消毒了先才有拍便当吼。啊，要上便当之前吼，阮诶桌面上吼，拢有迄个用漂白水那个。消毒哈。县议员张阿哲表示，因近期新冠状肺炎疫情严峻，虽然社区关怀据点全面暂停，但是对于独居身体较不适的长者，他们的关怀是不能停的。也相当感谢彰化社区的用心，送餐活动依然持续，让这些长者能够受到关怀。目前因为疫情的关系哈，我们各个社区的关怀据点都已经先暂停，但是需要独居关怀的这些长辈哈。是不能停的，所以送餐的部分，尤其我们彰和社区还是会持续进行。那不管是在准备餐点的过程，还有送餐的过程，都会做好最高的防疫动作。除了防护自己的健康之外，更重要的也让这些独居的长辈吼有一个安心的用餐的情况。也希望大家在这个防疫期间吼，大家一起遵守最高的防疫工作。那当然也希望大家多多关心身边。每一个不管是独居的长辈，或者是身边的亲朋好友大家互相关心，让我们的社会更加的好。新冠状肺炎疫情近期严峻，社区据点全面停办，在彰和社区团队的用心下，依然举办送餐活动，不仅让长辈能够方便用餐，也将社区的关怀与爱传达给他们。县议员张阿哲相当感谢社区的用心，也呼吁民众疫情期间要落实防疫工作，保护你我的健康。记者熊俊南投采访报道。